东硬币赛前我记得出了一个版，他的瑞兹应该是100%胜率的。哦，哎，这赛季锁定。然后看一下这个位置，想要蹲一波沙皇，好像没有太多机会，有可能没有蹲好就被推过去。哎，那个赛直接想顶闪顶，接钩子，出现了闪顶的画面。但是旁边队友就在旁边，塔姆是含住了千珏，吐出来之时还是被杜云碧收到这个人头，塔姆也倒了，杜云碧2个人头，林伟翔开出自己一个大招一个护盾，自己拿到这个人头，甚至还逼出了扣肉一个闪现。哇，这一波直接就是刚才出现了那么一个画面，闪。这波正面不要去想接，蓝四方先逼一下这个挖掘机的走位，3000多的血线，同时亮 TP， 想直接驰援战场。红四方是有个河道迅捷蟹的，但是蓝四方先站住这个地形，先勾一下勾到一个辅助，又开了个金身，一个甚至炸弹炸到一个金角，金角往后拉扯一下阵型。这个时候沙皇一推开了所有人，输出位置非常的不错，先斩一个，但是红四方是拿到这条峡谷前锋，看看能留几个人。挖掘机也被带走，红四方再叫一个林伟翔的闪现。哇！我其实这一波 BLG 这边呢是明显是一个后期，这边泰坦好像要起个坚守，要起吗？A 一下眼。优先把龙控一下，2个 TP 落地是一个阿卡丽，阿卡丽传送，这一波是形成了一个包夹之势，但是还在打这条图，这波是直接拉开了。东硬币在屏幕的左侧先找阿卡丽 ，Q 技能是空了一下，同时一技能下墙，在正面千珏已经先行斩掉卡莎，红四方被阿卡丽牵制了过多的时间，瑞斯总算是开了一波走，直接给你打大龙了。直接开男爵。但其实小夏也已经听到龙和里面是有人的。是的 ，Koro 这个时候血量不好，是个半血的沙皇，同时一开到这个 ADD 直接想去切后排林伟翔刷了一个大招，往后位移了一下，但是 Crisp 要被留下来了。那这个时候杜云碧还在下路单推，他们一个车没留。哎，这个分带牵扯的非常的好，也只要打也不死，就在旁边给你消耗就好了。下路肯定是来不及了，但这波的话打大龙怎么说都直接交 TP 来，正面不准备放。但大龙打的速度很快，传上一个大招先封住了大龙的池内。进攻是往外拉扯一下，但是另一边沙皇已经倒了，杜云碧直接切到后排，逼出千珏一个大招，配合小天的一波进场，要留下所有人。小天一个闪顶，把2个人顶在了墙壁之上，先杀一个千珏，再逼一个金身。这一波留了2个龙种，切速太快了，在边路，所以BLG就想给正面压力。哎，魏露斯直接开大招，泰坦闪现果断。走位太靠前了呀！这时候泰坦配合船长大招，想去留更多的人，勾到了塔姆。蓝四方几个人立了这个太阳圆盘，想退到塔下。千珏大招已经被逼了出来，又是个艾卡夏的暴雨。这个时候 ADD 闪现强行的想去进场，但是没有办法，还是被船长个枪火他妈带走。而且侧面东硬币是直接一套solo掉了 Kuro。这波感觉阿卡丽的进场会不会有点冒失啊？因为感觉队友相对来说已经比较安全了。就是这一波沙皇是没有站到千珏的大招里面的，直接就被流浪一套法强给带走了，就撤退的一个位置其实已经散开了。这波是直接3个塔，3个塔中路要上高地了。这个拆塔速度有点快，直接拆水晶。虽然 BLG 这边有男爵 buff， 但是这一波防御塔，刚才这波团前啊，还是自己稍微就是有点优势，以后觉得想打得比较主动吧，结果就被反开了。哔哩哔哩这套阵容想打主动是很困难的，他们必须打缓慢的推进，打这种经济上以及手长的上面的优势。想去抓杜云碧，杜云碧先被破盾，抓到了4个人留他，杜云碧死前想换，直接换掉了千珏，还想刷盾吗？刷不出来了，杜云碧已经被带走，双方打了一波互换，沙皇也倒在地上 ，Crisp 吃了一个阿卡丽大招，阿卡丽直接切到后排，一技能拉开，但是自己的队友已经一个接一个的倒下了，卡莎拿下一波 double Q， 挖掘机还在抓 ADD 的位置。这波这个。哎，挖掘机一个回撤，风龙引发的血案。对，疯狂回撤来躲 Q， 很细节。哎呦，疯狂走位，还有个峡阵，但是被顶起来了。这波扫描是看到莱德的位置，在峡阵里面对拼一波，那个赛大招被躲掉，还在秀，还在秀。小田去想，但是现在的心态啊，哔哩哔哩已经出现了一些问题，泰坦。又是给自己开了一个后盾，先行去留一个塔姆，甚至炸弹已经炸到了后排，配合船长的一个大招，直接把后排几个人炸残。林伟翔在屏幕的上方已经飞到了阿卡丽，瞬间斩杀了阿卡丽。双方打了一波泰坦和阿卡丽之间的互换，太阳圆盘也要倒了。杜云碧闪现想去打一个先手，已经困住了塔姆，塔姆交出自己的混沌，又逼出了千珏一个大招，几个人全部困在当中，全部推出去。这一波沙皇立功，推出去2个人，看下一波 double Q， 还能够继续的追击吗？沙皇也倒在地上，双方仅剩2个人，威鲁斯残血已经不能做后续的接战。是方 plus 想结束比赛啊，因为他几个 CV 装备满了，他不能再更新了。对。再更新就是酷炫神装第7件的战马了，可以加钱。你说我应该接什么？多多你说。
哎，来了，反而是哔哩哔哩先动嘛，头很舔。哇，打得很快啊！而这个时候，红色方 plus 表示我眼里只有水晶。雷克赛以生命为代价，想去拖延时间，饿虎扑食，必出千绝大招，3个人直指水晶，看看有没有时间。蓝色方一拥而出，红色方眼里还在推加，沙皇一推，推不住，阻止不了方 plus 推进的步伐。这样的一个剧本，拆的这么快吗？我们恭喜方 plus 进入决赛，并且也获得了第1张通往 S9 全球总决赛的门票。这种结果可能让咱们有一些措手不及，但是这就是这一支2017